八百多个在火警中丧失家园的黄大仙平阳新村居民，在1980年今日获得有关当局的赈济和登记。火警在前一日下午发生，首先起火的是村内一间两层高的木屋，火势很快蔓延开来，消防处派出大批的消防员到现场灌救，两个钟头之后将火救熄，不过已经有80多间木屋是烧毁。被指协助民运人士外逃判监5年的香港商人罗海星获提早释放之后，在1991年今日从广州回到香港。他表示对自己所做的事并不后悔。一般相信大陆方面释放罗海星是对英国首相马卓安访华一种善意的回报。马卓安在北京期间曾经就人权问题向李鹏总理提交一份民运人士的名单，当中是有罗海星在内。4000个越南船民1989年今日被安排迁离大亚洲，呢次搬营是因为船民营内发生怀疑霍乱个案，当局唯有将船民送往喜灵州。2010年9月10日，经营咗红磡至中环同埋红磡至湾仔两条渡轮航线11年嘅天星小轮，决定喺营办牌照喺2011年3月底届满之后唔再续牌。天星小轮话，是因为两条航线的乘客量长期不足，每日加起来平均只有大约5500人次，令到天星小轮每年平均亏蚀200万。虽然2010年初曾经加价，但系收入仍然不理想。运输署就该两条航线的专营权进行了2次公开招标，结果都冇经营者入标竞投，政府放弃进行第3次招标。那两条航线在2011年4月1日开始停办。